Hello， 同学们，大家好。今天我们要一起来学习月相。让我们先来复习在四年级学习到有关月球的一些科学知识。月球是地球的天然卫星。什么是天然卫星呢？天然卫星指的是绕着行星运转的天体，那地球只有一个天然卫星，也就是月球。月球还是不透明体，透明体不能让光线透过，所以月球不能让光线透过。月球不是一颗恒星，所以不能自己发光发热。月球是不会发光的，月球的光是反射太阳的光。接下来，让我们透过以下的影片来学习月球的运转。月球和地球一样会自己转动，所以月球会自转。月球的自转是月球绕着自己的轴心转动。月球由西转到东，逆时针的方向运转。月球自转一周需要花的时间是27又3/3天。月球的自转是月球绕着自己的轴心转动。月球由西转到东，逆时针的方向运转。月球自转一周的时间是27又3/3天。除了自转，月球在自转的同时也会绕着地球转动。月球绕着地球转动是月球的公转。月球的公转是月球沿着轨道绕着地球运转。月球公转的时候也是由西转到东，逆时针的方向运转。月球公转一周需要花费的时间是27又3/3天。月球的公转是月球沿着轨道绕着地球运转。月球由西转到东，逆时针的方向运转。月球公转一周需要花费27又3/3天。所以月球是会自转和公转的。月球自转的同时也发生了公转。月球自转和公转都是由西向东逆时针的方向运转。月球自转和公转所花费的时间也是一样的，也就是27又3/3天。月球自转和公转一周的时间是一样的，也就是27又3/3天，这就形成了一个现象，那就是我们在地球上只看到同一面的月球。我们在地球上通常看到的月球的表面是这样的，这一面是面向地球的一面，那背向我们
飞向地球，我们从来都没办法看到的月球表面是长怎么样的呢？是长这个样子的，坑洞特别多。这一面是背向地球的一面。因为地球自转和公转一周的时间是一样长的，所以我们在地球只能够看见同一面的月球表面。好，我们已经理解了月球的运转。接下来，让我们一起来学习月相。我们将透过以下的影片来学习月相。请同学们仔细观察月球，观察月球表面上发生了什么变化。同学们，你观察到了什么？月球表面上发生了什么变化？月球光亮的部分不同，还有吗？月球的形状不同，是的。夜空中月球形状的变化，这个现象我们称之为月相。月相是夜空中月球形状的变化，在这边指的形状的变化是夜晚我们能够看见光亮的月球的部分。那月相是怎么发生的呢？我们都知道月球会绕着地球公转。当月球绕着地球公转的时候，我们从地球上只能够看见月球被太阳照亮的部分。被太阳照亮的部分，从地球上来看也就不同了。这就导致我们每天晚上看见的月球的形状不同。所以月相是因为月球绕着地球公转的时候，我们从地球上看到的月球被太阳照亮的光亮的部分不同所形成的。接下来，让我们一起来认识月相。夜晚什么也看不见，漆黑一片的月相是新月。然后到弯月，好像一个倒转的 C 的月球，这个是儿媒月。只看见一半的月球，好像英文字母 D 的月相是上弦月。然后到凸月，然后到圆圆，整颗月球圆圆的月相是满月。满月过后到凸月，然后一半的月球好像倒转的英文字母 D 下弦月，最后到儿媒月，像我们的英文字母 C 的儿媒月。所以月相一共有八种：新月、儿媒月、上弦月、凸月、满月、凸月、下弦月、儿媒月。我们简称新、儿、上、凸、满、凸、下、儿。认识了八种月相，接下来让我们透过这张图来进一步的理解月相。首先，同学们，你要知道我们在地球里面哦。这张图代表了一个完整的月相，
一个完整的月相是发生30天的月相，我们每一个晚上只能够看见一种月相哦。好，现在让我们一起学习怎么看这个完整的月相的图。看到这张图片，同学们，首先你要找一找离太阳最近的那个月相，找到了吗？离太阳最近的月相是新月，新月的时候是漆黑一片的，这是因为月球的黑暗的部分整个面向地球，面向我们，所以我们看见的是月球漆黑的部分，什么也看不见。然后就到峨眉月，我们是怎么找到峨眉月的呢？同学们，你还记得月球绕着地球公转的方向吗？月球是逆时针绕着地球公转的，所以我们在找出第二个月相的时候，也要找到逆时针的方向。所以新月到峨眉月，到上弦月，然后到凸月，过后到满月。满月整颗光亮的月球是我们能够看到的月相，这是因为这个时候月球的光亮的部分，整个光亮的部分面向我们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圆圆的月相。然后到凸月，过后到下弦月，最后到峨眉月，整个30天发生的月相就完成了。所以整个月相是由新月到峨眉月、上弦月、凸月、满月、凸月、下弦月，然后到峨眉月，30天绕到峨眉月过后，接下来又会进入新月，这个过程是不断的重复的。同学们，你都学会看这张图了吗？接下来就让老师考一考你。同学们，你还记得该怎么做吗？首先找到离太阳最靠近的月相，那个月相就是新月，然后找到逆时针的方向，依次的念出口诀：新、峨、上、凸、满、凸、下、峨，这样你就能够清楚的辨别八种月相了。我们已经学习怎么看月相的图表了。同学们，月相是有规律的发生的，所以接着让我们一起来看看每一个月相在什么时候会发生。新月发生在农历初一，峨眉月农历初二至初六，上弦月农历初七至农历初八，凸月农历初九至农历十四，满月发生在农历十五，凸月农历十六至二十一，下弦月农历二十二至农历二十三，最后的峨眉月农历二十四至三十。所以峨眉月结束过后又会回到了新月。同学们，今天的课堂就到这里，你都学会了吗？